欢迎收看月薪3000的养狗日常。呵呵，遇事则发，来到我最擅长的烹饪环节，撤回擅长2个字。情理之外，意料之中，要出去玩换个头吧。今日欧欧特的像白雪公主里的小矮人，突发恶疾。哦耶！把狗带上，把狗带上，把狗带上。姐就是女王，自信放光芒。春天来了，万物复苏。多么美丽的小狗啊！哎呀，漂亮死了！我这边的狗怎么那么漂亮呀？省略1万个拍照姿势，穿上裙子就士兵。看见大狗没拴绳的，我们就这样躲起来，太害怕了吗？人不自恋，天诛地灭。狗呀！你是风啊！我找到那个过来啦！过来啦！胖胖的过来啦！哇塞！咚咚咚咚咚咚咚。来一首呢，别拍。我们就是萌妹的代表，我们就是萌妹。你不要过来啊！甩掉。为何会两败俱伤？我掀起你的偏向，会让我觉得有点丧。行，队长，大雨又滴，喂，抓住了吧？嘿嘿。